I'm honored to be a speaker of Soul4X and to share my moonshot with all of you. Since most people here can speak Chinese, I will use Chinese today. 这只是为了表示我会说英文。大家好，我今天的题目是 Bionic Cough Simulator。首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雅果科技的创始人李浅。硕士毕业于中科院声学所信号处理专业。我曾经有许多各种各样的爱好，但是在10年前我就有意缩减了我的爱好，因为我不会长久地停留在与生命无关的领域。这个是一个哲学家说的话，对别人来说这可能是说说而已，但我是认真的。我的父亲曾经是90年代医疗器械匮乏的受害者，所以在人类面临的食物、环境、健康等9大重大挑战中，医疗健康最让我有使命感。从10年前我刚成为一个研究生的时候，我就步入了这个医疗器械行业。这10年中，我分别在研究所和企业主导了2种成功的器械，就是体内超声碎石机和彩超。现在它们都有非常好的销售。我的团队是一个有多年技术积累、多学科的团队。我的联合创始人李小苗也毕业于中科院。我们的主要成员来源于中科院和国内最好的呼吸机、麻醉机厂家。这个图片上是我们的全职成员，我们还有许多顾问，包括多家3甲医院的重症科主任以及多名相关领域专家。能把这么多优秀的人聚集在一起，是因为临床上一个巨大的问题。什么问题呢？请跟我一起看。呼吸是再自然不过的一个事情，我们每时每刻都在呼吸，它是生命活动的基础，是我们的基础代谢之一。但是有很多人，比如说重症监护病房的那些病人，他们丧失了呼吸的功能，他们需要借助机械通气来维持呼吸，也就是使用呼吸机。随着老龄化的加剧、环境污染的加重以及医疗条件的提高，使用机械通气的病人在逐年的增加。台北市长重症科医师柯文哲曾经在他的 TED 演讲中说，人生只有2种结局，插管或不插管。这个反映了机械通气的重要性和普遍性。中国现在在用的呼吸机有62.5万台，年增长率是12%。美国现在有100万台，年增长率在30%到40%。欧洲国家这个数字也非常高。这其中有创呼吸机，也就是气管切开和气管插管的数量占到58.3%。也就是说，在中国有创呼吸机是36万台，在全球是几百万台。这背后对应的就是每年几百万的生命在使用这样的器械。那使用有创呼吸机最严重和致命的并发症是什么？是呼吸机相关性肺炎，它的发病率有43.1%，病死率51.6%。因为这些病人，他们连呼吸都需要器械的帮助，他们更没有办法来咳嗽，而正常人正是通过咳嗽来排出肺深部的分泌物的。而且对这些病人来说，因为他们用人工气道，没有了人的自然气道的这个过滤的功能，所以他们的肺部就成了一个很好的病菌培养皿，所以这个并发症才会如此之高。
这些数字是不是都高得惊人呢？试想一下，这些数字背后对应的几百万的生命，是不是有点触目惊心呢？现在国内外最常用的手段，就帮助这些病人来清理气道的手段，是一种手工的方式。这个是一个密闭式吸痰管，把这个管深入到人的主气道里，它就会把接触到的痰液给吸出来。但是它的缺点非常的明显，首先它的操作非常麻烦，其次是非常痛苦，另外是效果有限。因为肺有20多级支气管，但是这个器械只能清理主气道，所以刚才说的那个发病率和病死率是在使用这种常规手段的基础上的。但是中国有近40万的人，全世界有几百万的人，每年都在使用这样的器械。这个是一个这个器械来排痰的一个视频。图中的这个女孩是安妮，她是因为心脏手术住进了 ICU。当医生用吸痰管给她吸痰的时候，现在这个视频上显示不出来，但是她的心率、血压剧烈的波动，反应非常大，她甚至会剧烈痉挛。可见他非常的痛苦，所以说怎么帮助这些病人来排痰，在全世界都是一个非常棘手的问题。在9月份结束的中国重症医师年会上，许多中外专家都在讨论这个问题，他们为了细微的改善，可谓是费尽心思。那么我们作为工程师，我们就想，正常人是怎么排痰的？我们可不可以把这个过程用器械给模拟出来，用在那些不能排痰的病人身上？我们来看一下正常的排痰过程。首先，肺内的刺激感受器感受到痰液的刺激，我们就会想要咳嗽。这个时候，第一步首先我们会深吸一口气，然后声门迅速的关闭，这个时候在肺内形成一定的压力，然后再迅速的把声门打开。这时候高速的气流会从肺部排出来，然后用这个高速气流把分泌物给带出来。我们的智能仿声器械正是模拟了这一个过程。我们看到，在咳嗽的过程中有2个动作在发生，一个是气流的运动，一个是肌肉的运动。那我们就从气流和肌肉运动2个方面来模拟人的自然咳嗽，让这些不能咳嗽的病人能像正常人一样，通过咳嗽来安全高效地把肺深部的分泌物给排出来。而且因为我们刺激他的肌肉让他运动，我们还可以防止病人的这个肌肉费用性萎缩，帮助他们早日恢复自己的呼吸功能，早日脱机拔管。我们的器械还有网络大数据模块，把我们实时监测到的呼吸数据来统一管理和监控，用于日后指导医疗过程和脱机拔管。这个是我们器械在帮助病人排痰的一个演示。在正常的呼吸周期，呼吸机正常的给病人送气和排气。那么在咳嗽的过程，送气的过程还是呼吸机正常的给病人肺部送气。然后在呼气项呢，就迅速的切换到我们这个排痰的通路。然后高速气流从肺内快速的排出来，然后把痰液带出来，带到这个集痰杯里边，同时来刺激这个腹肌收缩，然后增强咳嗽的过程。我
我们在技术方面的重大突破有这么几个。首先是在控制方面，第一个是仿生，我们能够准确地监测病人的呼气和吸气切换这样的时刻，然后来准确地控制咳嗽开始和停止的时间。而且在这个咳嗽的这个非常短的时间内，也就是200毫秒这么一个短的时间内，我们可以精确控制到什么程度呢？我们可以控制病人肺部呼完气之后保持的这个正压，就叫做呼气末正压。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难的事儿。另外就是兼容所有的呼吸机，我们在不跟呼吸机通信的情况下，能跟任何呼吸机配合使用。然后另外就是功能性电刺激，这个功能性电刺激方面的突破就是，我们需要这个功能性电刺激来跟负压气流来配合，来增强咳嗽的效果。另外就是这个功能性电刺激多通道之间的配合协同，只有它们都互相协同了，才能够像正常咳嗽一样把它模拟出来。另外，我们在气路方面也是要求非常高的。这个气路需要阻力小、通量大，而且需要快速的切换和动作。这里边有2个阀门在模拟声门的动作，所以需要它动作非常快、阻力小、流通量大，而且要安全可靠。另外，我们的这个吉痰杯和3通，它们除了要满足气路上的各种要求之外，还要考虑临床上它的安全性和易用性。我们在这个方面做了很多的考虑和特殊的设计。另外，我们灵敏的流量采样探头是我们精确控制的基础。那么我们会持续创新，不断地改进现有的这款设备，并且开发系列产品。我们预计在5年内会有3款新的产品开发出来，比如说帮助这些不插管的病人，也就是普通病房和家庭的病人来排痰，因为有很多人他虽然不插管，但是他也咳嗽无力，需要器械的帮助。5年之后，我们希望在全世界有8%的 ICU 的病人用上了我们的器械，摆脱了痛苦和生命威胁，得到帮助。我们希望5%的普通患者用上我们的器械，得到帮助。这些数字背后都是数百万人的生命，每年，而且都对应数百亿的价值。在10年之后，我们希望我们现有的这款器械会更新到第7代，变得更加智能，比如说跟呼吸机相结合到一起，比如说能够预测病情的发展，能够指导脱机拔管的时刻、排痰的时刻，以及到那个时候，我们希望全球有60%的病人，ICU 病人用上了我们的器械，30%的普通患者用上了我们的器械。这背后是数千万的生命，以及每个都对应数千亿的价值。我们的挑战跟所有的这个初创公司一样，就是产品有了，我们如何把公司做大，如何把这个产品影响到更多的人。首先第一个就是怎么与国际知名的呼吸机厂家合作，比如说让他们开放一些协议，比如说跟他们捆绑销售。另外就是我们需要一批钱去扩大经营，用在生产和市场营销方面。另外我们怎样快速地引进优秀的人才，保证创新的原动力。
雅果是一个创新创业的公司，成立不到2年时间。我们的路还非常长，我们的挑战会很多，但我们始终相信，只有创新和关怀，才能够创造更多的价值，帮助更多的人。我们愿意用我们的创新技术和关怀之心，来为全世界的患者做一种最好的气道管理和呼吸治疗设备。我们向机械通气患者的痛苦和生命威胁宣战。这个战役已经出现胜利的曙光，我们会继续战斗。谢谢大家。